说道，阿里巴巴就离不开日本软银孙正义，马云的成功更离不开当年起步时给他投资了8000万美元的日本软银。有人说阿里巴巴是一家日本企业，日本软件曾经一度占有阿里巴巴高达 32% 的股权。软银投资阿里巴巴的成功也使得孙正义成为日本首富。软银集团创建于上个世纪的80年代，投资雅股后正式成为了全球著名的风投公司。董事长孙正义凭借阿里巴巴的上市成功跻身日本首富。如今软银的财务和管理状况都被披露出来，越来越多的投资者开始告别软银。根据媒体披露，截止到今年3月底，软银集团的财务信息显示，公司总负债共计16万亿日元，约9270亿人民币，其中未偿债权共计5.41万亿日元，约3134亿人民币，较2015年增长 80%。外币债务超过2万亿日元，约1159亿人民币，较2015年增长 500%。 内部人士认为，软银集团这几年不得不要依赖海外资金来偿还巨额债务，运营的维护以及海外的扩张战略。对于孙正义来说，危机面前可能不得不放弃阿里巴巴，抛售股份来套取现金以缓解债务危机。这对马云来说可能有利有弊，最大的好处就是趁机回收股份，把阿里巴巴的更多权利掌握在自己手里。但孙正义毕竟是自己的恩人，还有巨大数额，马云是否能够接受的了？小伙伴你怎么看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